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袁冰妍靠祝青好站起来，靠郑业成彻底摆脱诚意，从戏里稳到戏外。袁冰妍怎么都想不到自己口碑回转，竟是靠着郑业成，还让他彻底摆脱了诚意。网剧《祝青好》一经上映，拉丝吻戏就数次登顶热搜榜。土甜的画风实在吸引人，袁冰妍再次走进大家的视线，饰演的小作精刘玲简直惹人怜爱。对于自己喜欢的人，毫不犹豫地展开激烈的攻势，女追男的戏码也是让观众上头。不过最让大家关注的还是郑业成和袁冰妍在戏中的吻戏，牢房吻、高空吻、水中吻，各种花式撒糖，各种吻戏让人看得脸红心跳，纷纷表示这是不花钱都能看的吗？郡主的脖子酸不酸？据说为了过审吻戏还是删减了许多。不管怎样，祝青好还是凭借吻戏杀疯了，剧里令人十分上头，剧外两人的互动也是相当甜蜜。热播期间多次以剧中人物的身份互动，和观众们讨论角色从剧里甜到了剧外，两人合体拍摄了召唤对方并且比心的视频。他们的这番操作也让人不禁想起袁冰妍和程毅合作刘丽之后，在最后结束时程毅的强拆 CP。在告别的云歌会上，程毅被批评全程黑脸，一夜之间粉丝暴跌，而女主袁冰妍也遭受到了攻击，甚至之后一直和程毅联系在一起。随着祝青好热播，袁冰妍和郑业成的甜蜜互动，大家也渐渐地将程毅和袁冰妍解绑。而袁冰妍的演技也终于被大家认可，在剧中饰演的刘玲清冷美艳，少女感十足，爽直会撩，将人物的设定表现得淋漓尽致。袁冰妍也终于靠着祝青好站了起来。当然，这部剧能成功，男主郑业成也功不可没。说郑业成古偶剧打戏天花板，应该没有人反对。导演在选择男主上可是花费了不少的功夫，因为男主沈燕是金灵卫。剧中有非常多的打戏，将娱乐圈中打戏好的男明星盘点了一遍，最终将目光锁定了郑业成。郑业成从7岁开始就学京剧，学习戏曲武生。导演觉得郑业成肯定可以将打戏完成得漂亮，这部戏可以说是郑业成和导演的双向奔赴。他曾在采访中自己说，打戏所谓不在话下，可也正是因为学过，会对自己有要求，总觉得打戏还可以更好。在接到祝青好的剧本之后，看到剧中有那么多的打戏，郑业成也是非常高兴。因为打戏接下了这个剧本，他也没有辜负导演的期望。在拍摄打戏的时候，郑业成就气场全开，不仅仅是仪态保持得非常好，还能用自己的动作将飞鱼甩起来，全程行云流水，看得人非常舒服。在剧中有很多郑业成转剑的戏份，因为剑在他手中过分丝滑，大家都还以为是特效，纷纷夸赞特效做得不赖。其实这都是郑业成自己空手完成，里面所有的打戏都是郑业成自己完成。因为没有替身，在拍摄的时候，导演也没有了顾虑，非常多的远镜头打戏行云流水，演员脸和武器一起入镜，看郑业成的打戏简直就是一种享受，果然是有真功夫在身上的人。当然，除了打戏，郑业成的演技也是可圈可点，对于角色也有着自己的理解，简直将沈燕演活了。看了出情好重的沈燕，只想说一句，打戏能不能按照这个标准卷起来，不要再将观众的智商放在地上摩擦了。还有郑业成赶紧火起来，又帅又有真功夫的小哥哥我好爱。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差的原作者，袁冰妍可是倒了大霉，刚刚开播就突出重围，将几部大制作都甩在身后。众所周知，祝青好改编自原创小说《我的锦衣卫大人》，不过剧火是非多。正当袁冰妍和郑业成努力营业的时候，原著作者伊人葵葵的一条动态将袁冰妍推上了舆论的风口。首先，他表示自己参与改编是假的，改编的剧情虽然土，但是自己很喜欢。紧接着就表示当初对于这部改编并不抱着任何的希望，借着朋友的口多次表达了袁冰妍演的有缺陷，随后又找不暇不演鱼，多次明褒暗点的攻击男女主，甚至委婉的表示剧组改编的感情线不流畅，是因为删减了原著小说情节，
通篇大家没有感受到原作者对改编的喜欢，反而看到许多的不满。不过这篇文章杀伤力最大的还是那句，觉得这本书肯定是用来捧煤老板金丝雀的，直接将矛头对准了剧中的女演员。袁冰妍作为女主更是成了猜测的对象，如果不是因为之后作者的话里茶言茶语得太过分，兴许袁冰妍面对的又是一场腥风血雨。不过总的来说改编的还算是比较成功，本身走的就是甜宠路线，没有其他的拖泥带水，直接就是男女主的感情戏，全程高能发糖。为了过审，将女主身上的抑郁症改成了比较自卑，也还是说得过去，总体还是相当成功了。不管原著是真情实感的夸赞，还是阴阳怪气的内涵，两位主角的表演都是非常可圈可点，不是吗？屏幕前的你有没有入坑入侵好呢？